上级说道，塔拉为了促成瑞克团与垃圾帮的交易，部队带着众人来其他社区准备抢夺枪支。从塔拉的口中得知，这些都是被救世军迫害过的可怜人，所以让塔拉先进去和他们营地的首领谈判，如果他们同意交出武器，那自然是最好，其他人则在外面布置炸药，若谈判不成，瑞克将采取强硬的措施攻下这里。而居民们对即将发生的事情一无所知，首领纳塔尼亚刚刚走进屋内，溜进来的塔拉就将枪口对准了他。在这把冷冰冰的手枪威胁下，纳塔尼亚虽然心有不甘，但无奈只能乖乖听话坐了下来。这时辛蒂也来到了屋内。黑森林看到塔拉的出现，辛蒂也是满脸怒气，因为塔拉曾发誓再也不回来这个地方。塔拉直截了当地说，我也不想来，但实在是别无选择，我的人正在外面准备攻占这里，我们需要你们的武器来对抗救世军。辛蒂听后一脸的不可置信，自己曾三番五次救下的人，如今竟然带着人马来攻占他们的家园，而塔拉现在没时间跟他们解释，说救世军杀了我很多朋友，他们夺走了我们的一切，可我们对救世军依然千依百顺，所以我们不能一直这样苟活着，我们必须铲除他们。听到这里，辛蒂的神情略微缓和，因为他们的家人都被救世军所杀害，但纳塔尼亚对救世军的残忍产生了阴影，感觉他们根本战胜不了救世军，于是两人便发生了争议。而外面瑞克等人见塔拉迟迟没有出来，直接在树林里引爆了炸弹，不过炸弹都是在远处爆炸，并没有伤害到社区的人。巨大的爆炸声吓得居民仓促而逃，有战斗力的居民第一时间反应过来去拿武器，但米琼早已在树上埋伏好，看到两人靠近武器库，毫不犹豫地开枪阻止了他们。达利尔和亚伦等人也迅速现身控制局势。Hands, put them on your head. Please.塔拉也准备把纳塔尼亚带出去，希望他能跟瑞克好好谈判一下，而纳塔尼亚却假装腿痛逼近塔拉。 Stop, back up, back up. Cindy, stop. 就这样，塔拉沦为了他们的人质，而在瑞克一行人完美的配合下，他们很快便控制了这里所有的人。瑞克走上前说道，没有任何人必须受伤，我们只是想借用你们的武器来对抗救世军。可话还没说完，奈塔尼亚就挟持着塔拉走了出来，威胁瑞克等人立马离开，否则就干掉塔拉。瑞克可不吃这一套，今天既然来了绝不会空手而归，表示自己也是走投无路，只想向你们借一些武器对抗救世军。其他人听到是要反抗救世军，也表示让他们去试一试，可纳塔尼亚仍死活不愿借出武器，一直坚持让他们离开这里。而在树上的米琼咬牙将枪口对准了奈塔尼亚，塔拉大喊着让他不要开枪，他不希望看到任何一人受伤。就在此时，米琼发现不远处有一群丧尸正朝他们涌来。辛迪见状一拳便打晕了纳塔尼亚，因为与其让局势更糟，不如先让他沉默。不一会的功夫，数十具丧尸从树林中倾盘而出，瑞克他们见状迅速站到了女人和孩子们的前面，并且为他们解开了手上的绳子。那些有战斗力的居民也纷纷加入战斗，在瑞克的组织下，所有人站成一排，随着一声令下，紧张的局势瞬间化为一场团结的战斗。在他们默契的配合下，这一大群的丧尸一一被消灭。这场生死与共战斗证明了瑞克他们不是坏人，而瑞克的领导能力也得到了这群人的认可，他们有着共同的敌人，最终同意了帮助瑞克等人。而纳塔尼亚则骂骂咧咧地离开了这里，他绝不会让自己的人跟瑞克一起去对抗救世军，但也无法阻止瑞克他们拿走枪支。随后瑞克他们拿走了这里所有的武器，一行人心情也是十分的愉悦，有了这些枪，他们就能够与救世军一较高低，一场大战也即将一触即发。另一边，萨莎和罗西塔从山顶寨偷溜了出来，两人曾经作为亚伯拉罕的女人，他们此行的目的是尼根的老巢刺杀尼根。很快他们来到了一处停车场，里面那么多的车子应该有可以使用的。萨莎将铁丝网剪开一个口子，罗西塔则敲碎了最近一辆车的玻璃，再把途中收集的汽油倒进车里点燃，动静很快将里面的丧尸吸引了过来。两人则从别的方向爬进停车场，可动静又将丧尸们吸引了过来，两人只能一边躲避丧尸，一边搜查可使用的车子。好在罗西塔这次运气十分好，选中的第一辆车子就成功打着火了，他连忙招呼萨莎上车，在丧尸群扑上来之前，他们成功将装备搬进车里，然后关上车门，一脚油门离开了这里。
一直到了下午，两人来到了一栋废弃的大楼，这里可以清清楚楚看到大门口的情况。没过多久，萨莎看到外面的情况后，愤怒地爆了声粗口。原来是山顶寨唯一的医生哈兰被抓了回来。也在这个时候，尼根带着手下出来迎接哈兰医生，这正是下手的最好时机。萨莎连忙瞄准尼根，做好随时射击的准备。但是尼根的走位风骚无比，萨莎根本就没有开枪的机会。最后，两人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尼根再次返回到基地内。于是两人做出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，那就是混进救世军的老巢刺杀尼根。等天色彻底黑下来的时候，罗西塔快速破坏掉连接铁丝网的锁扣，接着快速脱下背包，准备拿出里面的武器。这时萨莎来到围栏处查看，贾伊做出发现缺口太小的样子，便让罗西塔注意周围，防止其他人过来。罗西塔也没多想，立即掏出枪防备起来。可等他回过头时，萨莎在里面已经把铁网锁住了。等罗西塔发现时，已经为时已晚。There's gotta be a point to it, right? They need you.说完，萨莎便义无反顾地冲进基地。一方面是萨莎不想罗西塔和自己一起送死，另一方面是对抢了亚伯的一种补偿。罗西塔眼睁睁地看着萨莎消失在自己眼前，愤怒的他不断拍打着铁丝网。可很快有两名救世军走了出来，因为另一边传来枪声和惨叫声，应该是萨莎与救世军的人打起来了。罗西塔只能捡起装备快速逃离此处，直至跑到一条安全的街道才停了下来。罗西塔再也忍不住痛哭了起来。可很快他就感觉到不对劲，起身朝着右手边看去，那里正有一个背着弓弩的人影看着他。而萨莎毫无疑问被尼根抓住了，但是却没有杀死他，因为他要拿萨莎做一件大事。画面一转，满载而归的瑞克等人回到了社区，而给他开门的正是从尼根基地回来的罗西塔。大家见到他活着都十分激动。可当耶稣上前询问萨莎在哪时，内疚的罗西塔没敢直接回答，只是说了句有人来了。众人都很疑惑地跟着罗西塔来到牢房，当看到里面的人时，脸上都露出了震惊的表情。来人竟是救世军的头号狗腿德怀特。仇人见面分外眼红，达利尔疯狂地朝德怀特扑去，好在瑞克几人拼命将他拦了下来。这时罗西塔说他想帮我们，瑞克同样对德怀特恨之入骨，立马掏出左轮对准了德怀特的眉心。 Get on your knees. 德怀特面上没有一丝波澜，听话地跪了下去。瑞克咬牙询问为什么帮我，德怀特说我想阻止这一切，我要尼根死，但是我一个人做不到。原来不久前，自从达利尔逃出救世军的基地后，尼根将责任全部怪在德怀特身上，因为是德怀特负责看守达利尔的。将他暴揍一顿之后，德怀特便被关进了之前关押达利尔的小黑屋。等到第二天早上，尼根扛着棒球棍打开了房门，原来是德怀特的妻子雪莉也提桶跑了路。德怀特不敢相信雪莉会丢下自己离开。尼根接着说，达利尔根本没有靠武力打出去，是有人打开门故意放走了他。其实两人心里都明白是雪莉搞的鬼，于是尼根让德怀特无论如何都要找到雪莉回来解决这件事。德怀特也是连忙答应，他也想知道雪莉为什么选择离开。随后他带上装备，骑着摩托车就离开了基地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德怀特在一处房屋前停了下来，这里正是他和雪莉灾难前的家，因为他们之前有过约定，无论是谁走散了都会回到这里等对方。可进来后并没有看到雪莉的身影。德怀特在卧室的桌子上发现一对婚戒和一封信，上面写着，德怀特对不起，是我逼你成为你不想成为的人，我愿意嫁给尼根，那样做是因为我不想让你死，真希望我现在能等你，但我不知道你会跟我走还是带我回去。可在那里彼此了更糟，我希望你能明白，也希望你能离开。这让德怀特心痛到无法呼吸，雪莉是他活下去唯一的动力，如今雪莉丢下自己离开了，所以他留在尼根身边也没了意义，这才来找瑞克他们合作干掉尼根。达利尔听后也放下了杀意，他猜到当初是雪莉帮助他逃走的。这是罗西塔告诉众人，救世军抓住了萨莎，如果他还活着的话，德怀特或许是救回萨莎唯一的机会。德怀特这时说道，明天大概会来三辆卡车，尼根和他的20名救世军，但我可以帮忙拖住他们，为你们争取一点准备的时间，假如你们能把他们干掉，我们就起了个好头。最后在征得所有人的同意下，瑞克决定相信德怀特，目送着德怀特返回救世军的老巢，而他们要做好准备，等待着救世军的到来。第二天一大早，瑞克便让耶稣和伊尼德带着朱迪斯回到了山顶寨。瑞克希望他们留在这里以防不测，马基也决定立马带人前去支援瑞克他们。神之国这边同样也收到了消息，卡罗尔和伊西杰等人全副武装前往亚历山大，途中遇到了在伏击救世军的摩根。在卡罗尔和伊西杰的轮番劝说下，摩根同意加入到他们反抗救世军的队伍之中。 For the kingdom, the glory of victory.而收到通知的简迪斯也带着手下来到了亚历山大。随着垃圾车的停下，一群武装到牙齿的家伙穷车上走下来，一场载入史册的战争即将拉响。